为的好啊。生命不能被掠过，最绮丽的那条路，等着最勇敢的选择。舰载机飞行教官们谱写出了舰载飞行事业的时代答卷。我们有请时代楷模，舰载机飞行教官。当年的选择是对的。青年强则国家强，我青春的价值到底在哪里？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一定要实现，甲午海战的历史悲剧绝不能重演。选择在海空之上建家国辽阔，选择在火热军营将梦想点燃。选择成为一名海军飞行员，爱护自己的生命，要爱护这把钢枪。能，就选择了一条无上荣光的军旅之路。选择听从我心，长风破浪过万里，热爱可抵岁月长。选择迎击挑战，为那一抹深蓝积蓄奋飞的力量。青春作笔，描绘绚丽海空，丹心为墨，书写家国情怀。每一次奋飞，都是人生梦想的新高度，都是无悔青春的新篇章。欢迎加入。面对指挥所一级战斗部署，面对指挥所一级战斗部署。选择捍卫山河，选择践行使命，国家利益所致，战鹰航迹必达。世上最令人向往的，一个是头顶的星空，一个是心中的梦想。河流选择奔涌入海，雄鹰选择搏击长空。听从祖国和时代的召唤，必将被历史和人民所铭记。万里征途从此刻，壮阔人生向海天。林世飞到。今天是你的新任务新挑战，祝你圆满完成任务。是。为的好啊。生命不能被掠过，最绮丽的那条路，等着最勇敢的选择。舰载机飞行教官们谱写出了舰载飞行事业的时代答卷。我们有请时代楷模，舰载机飞行教官。当年的选择是对的。青年强则国家强，我青春的价值到底在哪里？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一定要实现，甲午海战的历史悲剧绝不能重演。选择在海空之上
见家国辽阔。选择在火热军营将梦想点燃。选择成为一名海军飞行员，爱护自己的生命一样爱护这把钢枪。能，就选择了一条无上荣光的军旅之路。选择听从我心，长风破浪过万里，热爱可抵岁月长。选择迎击挑战，为那一抹深蓝积蓄奋飞的力量。青春作笔，描绘绚丽海空，丹心为墨，书写家国情怀。每一次奋飞，都是人生梦想的新高度，都是无悔青春的新篇章。欢迎加入。面对指挥所一级战斗部署，面对指挥所一级战斗部署。选择捍卫山河，选择践行使命，国家利益所致，战鹰航迹必达。世上最令人向往的，一个是头顶的星空，一个是心中的梦想。河流选择奔涌入海，雄鹰选择搏击长空。听从祖国和时代的召唤，必将被历史和人民所铭记。万里征途从此刻，壮阔人生向海天。林世飞到。今天是你的新任务新挑战，祝你圆满完成任务。是。